我这儿都出血了还药箱呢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来救媳妇的路上，我媳妇一个不小心被坏人偷袭了，于是道具组开始给她加血，我看着十分担心，还没有加完，好家伙，又来一杯血，把我惊到了。影视剧中的骑马风采依旧，帅气无比。实际上的骑马，人力马，只能急刹，虽然很诡异，但要表情管理。一个没注意，我太难了。